皮皮，皮皮，我和嘉玲分手了。到了美国之后，我才发现，原来每个女孩子都是有猜忌心的。可能是因为我和他之前背叛过你，所以无论他是去上学，还是去超市，我总是胡思乱想。我总觉得他还想着你，总觉得他会给你打电话，总觉得他还爱着你。可能在我和他背叛你的时候，我对他的信任也就没有了吧。后来，我就变得很容易生气，总是跟他吵架。我发现，我们做情侣之后，比做朋友的时候要难相处得多。我以为我找到了爱情，但其实，我和你友情结束的时候，我和他的爱情也已经结束了。你想说什么？我也不知道我想说什么。可能我真的太自私了。皮皮，对不起，真的，真的很对不起。如果你的道歉是因为你爱上了陶嘉玲，那就不必了。皮皮。爱一个人是没有错的，我不怪你。但是如果你的道歉是因为你是我最好的朋友，明知道我的男朋友不喜欢我了，身为朋友却没有跟我说，你确实欠我一个道歉。可能我这么说你会觉得我很矫情，但那段时间，我一直很内疚，我一直提醒自己不能再这样下去了，我得赶紧放手，我不能再……可是你没有啊！我看到了你小时候给嘉玲写的那封信，我才知道，其实你根本不了解他。我和陶嘉玲认识20年了。是，我知道你们认识20年，可是这20年里……欣欣。你跟我的前男友在一起，现在回来又说你们分手了。你说他的不是，现在说我不了解他，到底想怎么样？就当我什么都没说吧。皮皮，我想说的是，你真的有把嘉玲当做男朋友吗？还是你只是把她当成偶像？你崇拜她，你捧着她，你觉得她很完美，但其实不是。每个人都有脆弱的一面，都有不堪的一面。当你遇到困难的时候，麻烦的时候，你需要别人帮助，需要一个依靠。但谁不是呢？谁不需要依靠呢？你把每个人想得那么完美，大家为了维护你心目中那个完美的形象都很累，很辛苦。这些你知道吗？你有考虑过吗？在你们俩的感情里，你又为他做了什么呢？本来是来跟你道歉的，但说了这么多，我真的希望我们能够比现在都好。我也希望我们还是朋友，如果你愿意的话。
不好意思，王学，等了很长时间了吧？啊，没有没有没有。开会耽误了？没事儿。你的那篇报道真的是太精彩了，咱们新成交点，这下可真的成交点了。谢谢张总夸奖。坐。张丹知道吧？张丹，哦，那个今日访谈的主持人。对对对，他也是节目制片人。嗯。说是看了咱们的报道之后啊，对你特别感兴趣，想邀请你明天去参加一个专访。 专访啊，我不行吧，我会紧张的，要不张总您去吧。我怎么能去呢？这说明他器重你，才让你去的。说实话，我还真的没有参加过张丹的专访呢。那张总，我有什么需要准备的吗？您跟我说说。其实也没什么，他就无非就是想知道一些这个行当的特质。特质？对，一个人有时候呢，不光看能力，还要看机遇。你看你写的这个报道，获得了这么大的瞩目。 这就是一个机遇，张丹呢，要邀请你做专访，这也是一个机遇。咱们现在人手不足，因为青苔休产假，这对你来说是一个机会。有什么事情呢，尽管跟我说。好，谢谢张总。去忙吧。好，谢谢。 喂，你好。